三加零等于三，三加零就是三。三加五等于几？在底下写。三加五等于一二三。五六七八，三加五等于八。我只是看到仓鼠大师那么出名，就非常激动。写的对。我也想和仓鼠大师一样出名。那你要做的，应该是实力，让小动物们喜欢你的音乐，而不是用超声波制造小动物们在为你欢呼的假象。猴子警长给蝙蝠戴上了手铐，森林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。八加九等于七，八加九啊，八，加九，加上九等于，你想想，二八，两个八，二八一十六，九等于二十六，不对。二九二八多少？爸爸刚才说的二八，二八一十八，二八一十六，二八一十六还得加上一个一，十六加一等于几？十七，七，七。小鸡墩墩和兔子警长，无力的跑。